一场以多种艺术形式纪念战中行动一周年的活动在香港举行。观众看到的是硬纸板做成的特首梁振英的模拟像，不过他被设计者安置在一口棺材中。有人在梁振英的棺木前三鞠躬，其寓意耐人寻味。林国伟是香港中文大学文化与宗教学系讲师，也是雨伞节纪念活动的组织者之一。他说，重要的是六个月后有一个机会让人反思，真正回顾一下那时真实发生的情况，并且以现在的眼光，以不同于那时的观点进行观察。不少儿童在家长的带领下前来参观，孩子身旁帐篷上的字就是这次艺术活动的主题，爱、和平、自由，香港雨伞节。参观者还在象征列侬墙的复制品前拍照留念，战中行动中出现的列侬墙复制了布拉格类似抗议活动的场景，那里是抗议者张贴涂写愿望和诅咒的地方。多列斯梁是一名医生，他说，对参与战中行动的抗议者而言，这是一种纪念。这次活动还提醒我们要继续追寻最初的目标，无论目前政治形势如何，我们都必须坚持下去，为实现最终的目标继续努力。艺术家们还用舞蹈再现一年前的雨伞运动，抗议者和警察的艺术角色非常分明。设计者苏安森说，最大的意义，雨伞节最重要的意义正如大家所言，是撒播种子。雨伞运动只持续了几个月，但其象征意义将不限于这几个月。另据港府新闻公报说，行政长官林郑月娥5月22日表示，上月底特区政府提出了以市民意愿和香港社区整体及长远利益为依归的行政长官普选方案。林郑月娥说，只要这一方案获得立法会全体议员2/3多数的通过，500万合格选民就可以如期于2017年以一人一票参选。美国之音 VOA 卫视新闻报道。